距离现在40-50年的欧米茄全自动手表，它的机芯非常特殊，很少见。这个是600多公里之外的粉丝寄去给我们，因为这是家中主妇交付到他手上已经有3年多的时间，从来没有去做过一些养护。因为手表比较陈旧，它也无法正常佩戴，特意寄去给我们，想里里外外做一个全面的修复、翻新、保养。尤其是表壳，因为之前想要配钢带，直接打穿了，想要做一个全面的修缮。那我们这一集就针对表主的要求，做一个整个修复手艺过程视频的细致展示，看一下上个世纪80年代的自动手表到现在会不会落实，它的特殊结构又在哪里？我们一起拭目以待。